新年好！新年好！听说呀，这个30以后啊，今年特别啊，30以后就不能拜年了，因为再拜年就是黄鼠狼，因为今年是鸡年啊。既然这个年呀拜不成，刚才唱歌的时候拜年我没拜啊，他们都是黄鼠狼。年拜不成，但是呢，我得给大家讲几句上帝的祝福，好吧？好。那么我今年每年都会分享几句啊。今年的话，给大家的祝福话就是不失时机的爱神，抓住机会爱人，认识自己不要坐失良机。那么我们认识自己吗？是的。真正认识自己，怎么不动？能不能帮忙摁一下？我们真正认识自己吗？今天是大年初一，我收到一些祝福的话语那么讲的最多的是要有一个好的身体，什么都不重要，健康最重要。我想现在的话，除了讲健康以外，还有一个新词就是讲什么颜值，是吧？这是我最近学的一个新词儿。那么什么是颜值呢？我想应该就是和长相本相或者身材有关系的一个东西。我们看一下这张图上这位女士她的身材、她的长相和颜值怎么样？实际我们看见她是渴望有一个她不满足于她现在的长相，不满足于现在的颜值，她是渴望一个想象。你看照的那个影子不完全是她那我们下来再看一下另外一张，怎么又不动？再一下，这个知道长相怎么样？孙悟空，家喻户晓的人物能72变，可以腾云驾雾天不怕地不怕，足智多谋。更重要的是孙悟空有一双火眼金睛，他能看出来常人看不出来的一些事情。比如说猪八戒，他眼里看见的尽是美女，可是孙悟空一看的话，全是各路妖精。这个唐僧看到那些尽是些良民，可是经孙悟空这个火眼金睛一看，全是各派的妖怪。可是有一个麻烦事情，孙悟空他能认出别人的本相，可是他常常忘记他长什么样。实际上在一般人的眼里面，他本身就是个妖怪。再往下，实际上我们每一个人一样，跟孙悟空是一样的。我们只看见别人长得这个样子或者那个样子，我们很少想到自己怎么样。曾经有一个牧师去给一个法官传福音。那么这位牧师说，人人都是罪人，你应该悔改信耶稣。这个法官就打断牧师的话说，我每天都判别人有罪，我从来没想到自己有罪，我本身也没有罪那么牧师说，我给你讲个故事有一个人在礼拜天敬拜完上帝，回去以后下一章，发现丢了一件东西，什么东西丢了？钱包不见了，所以赶紧就跑到教会去找牧师，说你没有看见我的钱包？
牧师说啊，这个姊妹啊，你不要着急啊，确实有人捡到了一个钱包，不过呢，你得讲一讲你钱包里面都装了些什么东西。这位姊妹就一五一十呀，把她钱包里装的东西就讲了出来。这个牧师听完以后说，没问题啊，这个我们已经看过这个钱包了，这个钱包就是你的。那么这个故事还没有完啊，另有一天啊，有一个人也是在教会啊敬拜完回家以后啊，也发现自己丢了一个东西，丢了什么东西了？他这个东西比钱包更重要。他回家以后啊，摸一摸胸口啊，发现自己的心不见了，所以也很着急啊，没有心还能跑到教会去啊，又去找牧师。牧师说我们确实有人捡了一颗心，不过呢，我不知道这个心是不是你的，你得讲一讲你心里面藏了些什么东西啊，这样的话我们把心才能还给你。那么这个姐妹就说，我的心里面有好多的友爱，我的心里面有好多的正直，我的心里面做了好多的事情，藏在心里，其他人都不知道。牧师说，除了这些好的以外啊，你想想看，心里面还有没有其他东西？这个姊妹为了得回自己的心啊，她就把那些不愿意讲、不想讲、也不能讲的话也得讲出来，不讲的话人家不给她听，所以她就接着往下讲。她说大家以为我是一个非常大方的人，实际上我是一个心眼很小的人。我的姐姐长得比我漂亮一点，我在后面嫉妒她。除此之外呢，我还偷偷的偷过别人的东西，而且呢，我现在很年轻，还没有找到对象，可是我看上一个有妇之妇，所以别人觉得我是一个很大方、很本分的、很规矩的一个女孩子。事实上，我心里想什么，你们都不知道那么这个牧师说，你现在觉得你给法官说，你现在觉得你有没有罪啊？法官说，如果从这个意义上讲，我也是个罪人，因为基督教讲的罪不仅仅是法律意义上的，不仅仅是行为不好，因为这个法律只追究人的行为，可是呢，神的律法却要追究人的思想道德。上帝造人以后这个道德法则是上帝设立的，这个道德法则永远也是不变的。那么基督教的罪的定义就是，如果你达不到上帝这个标准，你就是个罪人；如果你的思想不符合神的心意，就是个罪人我想，也许有些人今天晚上是第一次来教会，觉得基督教讲这个罪那个罪是不是在骂人？实际不是的，不是在贬低。我们讲人是罪人，不是在贬低人的价值，而是让我们每一个人认识自己的本相，然后呢，进而去相信、认识这位上帝这个上帝替我们赎了罪。如果你信了他，我们就能够恢复上帝当初造人的那个圣洁形象和那个崇高的地位。中国人有一句古话叫吉人自有天相，那么这句话是啥意思呢？吉祥的人一定有老天的帮助。那么谁是吉祥的人？我想今天在座的每一个人都是吉祥的人，因为今天是鸡年的第一天实际真正的所谓吉祥的人，就是认识自己本相的人，认识自己的本相，然后愿意去寻求这位上帝，最后相信这位上帝的人，是真正的吉人。
在新的一年里，愿神啊祝福我们每一位。好，谢谢大家。